记得这个说让雷总换头像就买小米速7的康康吗？人家真的鸟枪换炮，开上了小米速7。当初人们看到这哥们的评论，可能都把他当成了一句玩笑话，可是却有2个人当真了，其中一个就是雷总，他不仅看到了这条评论，而且还真的换了头像；另一个则是康康本人，别人口中的玩笑话，在他的努力下成为了现实。该说不说，这哥们在营销这块的天赋都快赶上雷总了。都说雷总是互联网圣体，有声累死累活卖不出一台车，结果雷总换个头像就成功卖出一台小米速7，这让友商还怎么玩？而这个哥们也不一般，一通操作下来，可谓是一箭3雕。你这是一箭3雕啊，把名雕来了，把人雕来了，把我雕进去了。